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瑟。我是美一，我是阿三。然后今天来听清风在歌手209上唱的《起风了》，然后之前他的原版视频，原版那首已经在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瑟。我是美一。OK。那又是日本笑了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瑟。我是美一，我是阿三。然后今天来听一首清风在歌手2019上唱的《起风了》，然后之前我们听过他的原版的日文歌曲《ヤキモチ》，然后今天来听一听中文版，看看他们会不会喜欢。Maybe more, yes, but to me, it's this song. Later.I will show this version in 10 minutes. This Chinese version is, I think, really popular. Maybe every young generation knows this Chinese version. And last week, a very popular singer covered this Chinese song.His voice is unique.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进了从前，从前注视着世界，万般流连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间，万般流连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。心之所动，皆。
寒风吹起你并肩的白发，抚平回忆留下的疤，你的眼中明暗交杂，一笑生花。我仍感叹于世界之大，也沉醉于儿时心花，不声挣扎，不做挣扎，